锵锵三人行，哎，咱们这个很多观众都特别关心义军的这个身体，对吧？你说这个怀个孕吧，还咳嗽上了，是吧？哎呦，我确实不能吃药嘛，现在因为是哺乳期不能吃药。哎呦，真是伟大的母亲，就哦，吃咳嗽药会影响。有的药可以，但重药就不行。但我这又重药又不能，又不能用重药的话就不能根治。我怀孕期间咳了两个月啊，就干咳，就不能吃药。没有，你有一个方法，因为大概你想，假如我吃药的话，要吃四天的药，那你先把四天的奶挤出来，你好像冰起来。哎，是这样的啊，我以前我太太都讲，你就是喝这个长大的，我就帮他忙又挤啊，没，基本上我跟农民一样，哎，时间到挤奶，牧民，你这个是牧民，就挤了四天的份的奶，然后冰起来。哎，哦，美国都这样，要冰起来啊，到时候解冻了。不是，你是要倒掉才行，我就是可，哎，不讲这个细节了，好吗？不是，你喝过人奶吗？我不是，除了你妈的人奶，你喝过吗？好像我印象中没有，不小心好像喝多过，所以我就故意喝没有。你说我的朋友圈里，我就发现有些人也真是够狂放的，老大不小的我这岁数的一个男的，前一阵儿，有个我们这个朋友圈里有个女的，就生了个孩子，说然后就说，说喂奶的事儿哈，它是什么味儿啊？那女的也是个大方的哈，说你想尝尝吗？我说可以啊，说你等会儿，真的，对，拿出来，他真喝呀。挺甜的，挺甜的，甜的，再来点。我有个朋友是一个杂志总编，然后他那个挤完奶的放在他们公司啊，就办公室那个就是那个冰箱里面，结果有同事不知道拿来兑咖啡，后来他就给上面写上这是于总的奶。哎呀，说的我都口渴了。小军军不好意思，小军军那个说的你都口渴了是吧？我的杯子在这里，说的我都兴奋了，来接点。哎，这个咱们可以生产军军奶，然后代替这几个罐，对对对，是吧？咱自个儿给自个儿打广告，对吧？对对。现场哎，雇仨奶妈三人行。奶奶三人行啊，三人奶奶行也行，倒过来。好，就别瞎逗了。我们还是就是你看多关心下一代啊，就是止咳药，哎，止咳药里含有什么成分？哎，止咳的啊，西医啊，其实只是减症状，他不给你开消炎药，所以止咳的里边，好像是。我觉得有这个麻黄，有，还有一种就是像那个鸦片一样的东西，有的。我昨天在香港的超市，我就不提牌子了，我就买了一罐，我想我试试看。然后我上网一查，居然说那个还是一个是外国产的，说你整瓶喝掉你就死掉了，说因为它量特别大，不是死掉，可能是嗨掉了。哎，现在香港很多这个中学生啊，就是买这个咳嗽药水，一来买一箱，对对对，他那个就是等于是一种服用精神药品了，禁掉了嘛，对吗？所以。你说你要是这个时候，哎，要不母亲就是这样啊，你要是为了治这咳嗽，你的孩子我的孩子就嗨了，快乐宝宝，不是，可能睡得更沉了。对对对，太可怕了。但是这样的心情我们可以说说一个话题，我觉得我们这个祖国呀，因为这个幅员辽阔是吧，社会情况复杂，以至于我，你知道我作为多年的新闻人，我就发现呢，祖国的事儿是永远不会解决的。你比如说有一个话题，我觉得我们作为这么关心社会的是吗，装的这么像的，按说不应该错过，但是呢一直没机会说。但是我现在发现只要我想聊什么，我就比如说我说我最近想聊环保了，给我找个新闻去，对吧，这编辑咔咔拿十个给你选择，一年之后你还想聊雾霾啊，给我找个新闻去，啪一个十个选择，就是因为这问题从来就没解决过，永远你可以找到。我今天想聊新闻人的知性还是知不性呢？知性啊，你比如说从去年我就想谈谈毒跑道这个问题，今年总算我最近突然又想谈了，我就问问我们的这个资料搜集解决了没，我说最近有什么这个新闻吗，还多得很，夸一下。果然咱们可以看看北京丰台一个幼儿园孩子流鼻血，家长反映你那个毒跑道，你那个塑胶跑道是不是有问题。与此同时这几天的都是新闻呢，这个什么呀，还有一个哪儿流鼻血的，这个是这个一个小学也是孩子流鼻血去检查身体，你可以看看相关的这个图片。你看北京的啊，实验二小白云路分校，这个家长就是除毒操场救救孩子，然后你再看下边，这是家长就已经聚集在一起了是吧，
都成群体事件了，说是我们的孩子都给这跑道堵成什么样了，然后你再看就是这种塑胶跑道，幼儿园的啊，这是幼儿园的啊，就怀疑有问题的，因为都有味儿。你看这家长领着孩子排着队去检查身体，有这个流鼻血呀、啊、头晕呐、啊、咳嗽啊，哎，一军就这么。我觉得症状跟我有点像。你看啊，头晕咳嗽，然后这个夜里咳嗽更重，眼芝麻糊啊，这个很多这种症状，皮肤敏感。你再看下边，哎呀，啊，这身上长疙瘩，这个皮肤敏感，我们看还有没有？哎，你看，所以我说你永远可以找得到。2014年以来，各地爆发问题跑道事件，学校不完全统计。哎，神州大地啊，堵跑道啊，到处无处不在。你看，又现堵跑道，北京一小学多名学生同天流鼻血，成都小学现堵跑道，学生出现流鼻血，沈阳一小学多名学生现不适症状，疑似塑胶操场惹祸。哎呦，我觉得那我觉得刚看的那个新闻还缺了嘛。缺了什么最重要的一片是什么，就是你不是有一张图吗，地图吗，2014年之后发生的堵跑道的学校哈。问题是隔了两年了、啊、现在呢，现在那些学校怎么样，这样要跟进那个新闻才真的是重要的。可能你说2014年发生那些堵跑道事件的学校到今天一样啊。哎，可是你知道吗？最早爆出来啊，是2004年。对，我看到了资料，就是2004年的时候，那个时候那个新华社就发了一篇文章，就说我们现在这个塑胶跑道是没有，就非常严格的检验标准，可能会有问题。都几年了，12年了。然后还有一个，为什么现在这就是这么多呢？后来是因为什么呢？现在就是说有一个叫做全国义务教育什么均衡线的一个什么。评比标准，就是所有的学校要评这样一个标准，这个标准里面呢有一个跑道有这个操场是个硬标准，硬性规定你必须要有，所以大家都去搞这个跑道哦，然后就所以也就来了问题嘛。而且还有的你说过了12年，现在争论的是什么呢，关于这个堵跑道应该达到的这个卫生质量吧，是吧，检测标准吧，有俩国家标准，但是呢这俩标准现在还没有变成强制性的标准。而且它这个标准是只是那个实验室环境，它不是包括你在室外，他们很多人去检嘛，他就说我们拿到的这个标准只是检验它在实验室在室内怎么挥发，但你在外面的时候日吹雨淋的时候，他说这个我们是没法检验，不知道该拿什么标准去检验。这个它这种东西叫一种叫聚什么酯啊，嗯，就单纯这种本身这个跑道塑胶跑道的这个东西啊，它据说并没有毒，但是毒呢是你安装塑胶跑道的时候上面放一些那个塑胶的溶剂，对，有溶剂胶水那些苯族的这个很多东西，甚至有些说都有可能会招致白血病啊，这个里边的绝育还有就男孩子塑化剂嘛，就说如果是男孩子长期接触可能会不育，我看你这下一代下下一代都没了。我看见一专家说的才逗呢，他说这个塑胶跑道啊，如果说呢你趴在那儿鼻子贴着能闻到一些轻微的味道，这个呢还可能还没什么事儿。然后呢如果你站着还能闻到这个味道呢，那是不正常。嗯，那如果说你在校园里都闻到这个味道，那是肯定有问题。不用检测，我说咱们这老中医，老中医望闻问切。废话，没有，这就是重点嘛。假如从2004年出现种种的情况跟讨论的，里面就牵涉到没有标准吗？你说有两个标准，那要不要强制执行？哎，现在这么多年，难道不能去把它订立一个法规出来了吗？就像让事情不断这样发生，而现在这样出了状况之后怎么办？有没有去调查？我举例子，香港迁水问题哈，香港前一阵子发现很多地方那个水管嘛、不好，发现那水都有铅啊，小孩啊什么喝了会有问题，刚出来也是吵成一团啊，甚至有一些议员啊很没良心，可能他随便讲了，就说哎，真的是小孩有问题，因为喝了那个水吗？
会不会小孩吃了太多的皮蛋、皮蛋里面有铅嘛等等。可是后来马上就成立专家团去做调查，现在报告出来了，好像多少页，800多页还是600多页的报告。然后呢，有报告都算了，还要经过法院的去审啊，根据那个报告，可能再去开那个听证会等等哈。我觉得年后再来修法。那假如毒跑道这个情况，那我就好奇啊，从2004年新闻出来到今天12年了、假如像我们有多少的小孩变成娘娘腔了，不变成没生不了小孩，所以我多聪明啊，还没来得及检查绝育的问题、对是吧，我多聪明，现在要求人家生两个了已经。我从小就不喜欢跑步了，老师叫我去跑步我都不跑，我就遇见了问题。哎，你不要以为你躲得过、人家说现在什么那个修改液、作业本上的这个塑料封皮、什么桌子椅子这些里面可能都有啊，你不要以为你不跑步就躲得过。哎呦，对啊，都是塑料的。我跟你讲，其实就那个，就像那个文涛说的，这些问题如果是能够有一个像你刚才说的这种途径能够解决，我们现在做新闻就没有那么多资料可以谈了。你不觉得我们国家有一个很好玩的事情，就是说一个方面你觉得所有的事情其实政府都管着，从你生几个小孩到你什么你新婚之夜要抄什么东西，对吧，就所有的事情他都有人管。哎，但真正出了一件事情呢，他各个环节的人又不管。比如说他这个事情，哎呀，那个学校说我们也管不了，我们不能去检查，对吧。教育厅说这个是学校叫什么自筹自建项目，我也不懂啊，就是他们自己找人来包工，我也不知道。那建筑商说我承包出去了，我又不能自己去查，人家拿了一个假样本过来，我也没办法说他对不对。那个环保部门说我们也没办法查啊，因为这个没有特别严格的这个标准。那推来推去，你又发现这一出事情没有任何人管，甚至这个还有的学校的说让我们装这个塑胶跑道，但是都是教委告诉我们找哪个厂家给我们推荐，我们装，那么他们是怎么个关系我们也弄不清楚。你说哎，我咱们先去一下广告吧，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。当年中国古代人不是有句话叫国之大事在祀与戎嘛，就说这国家两件大事就是祭祀和这个战争，是吧。哎，后来有人说这个春晚为什么办得不轻松了，因为后来也承担了这个每年春之祭的这么一个功能，祭祀。但我的问题是祭谁呢，为谁祭呢，是吧。但是不是说这个，我现在觉得我在美国上次去啊，有一个司机跟我讲了一些事儿，让我得到一个强烈的印象，就是还有一句话叫国之大事啊在下一代。我现在发现就是说他给我讲的美国的一些事情，让我觉得这个国家呀就把跟孩子有关的事情真的是放在头等大事，绝对原则，没有商量。比如说校车是这个国家最结实的车，坦克事你都撞不坏，他要达到这个标准。也就是说如果是这个毒跑道像你说的什么2004年，哎，我有时候觉得一方面咱们是个一夜情的民族，对什么事儿你发现没有，就是出去深情啊不行了。哎，我问你几个，什么东方之星，你记得那个长江上那个轮船吗？ 对东方之星这个轮船最后处理结果怎么样了你知道吗？天津港这个大爆炸最后处理了谁了，也许有报道，但是你看没那么大人关心了，对吧。好，多少个这个事情在当时，包括现在这个雷洋这个事情，是吧，也得是一些有良知的媒体工作者问的，对吧。这很快你要拖过去了，就也许还在处理，但是没有人再聊他了。能不能聊又是另外一回事哈。我跟一些内地的媒体朋友，我也是提出这个，哎，怎么后来没有事了，没有下文了。他们还说你香港人不懂，报告都出来了，都已经有调查报告了。我说可是我们能看得到吗？那怎么可以给你们看呢？这是我们内部的事情哈，就是说你出来他还是有按照
所谓的程序去调查，有报告出来，可是不那么容易去谈嘛，所以你很难怪说，哎，因为大家好像一窝蜂关心之后不关心了，不是没有途径给我给一般人去关心哈，都找不到看不到嘛，那可能还是会有做一些事情，那做的够不够又是另外一回事。当然因为说到底了，那种种种的天灾也好，什么人祸也好，里面有一个事情就是说，我们要知道有些底线是不会做的。我怎么说呢，因为我最近特别关心打 Botox 啊，整形的问题嘛。啊、OK, 哈，年纪打针尿酸啊那些的问题嘛。你啊年纪到嘛，要关心而已，关心。我是觉得你脸怎么有点偏，对。这边怎么大了、哦、这边。怪不得今天不肯跟我换座是吧，哦没有，这个是哦。这个需要澄清的、哦、这个需要澄清的、这个就是说我要准备去观察的理由。这个是因为我牙齿拔掉嘛，牙齿哈。我还没这么解释。我是怕疼一直没有。啊、然后呢最近香港发生新闻嘛，几个香港女士跑去内地哈、啊、去打吊针啊，中了毒。干嘛跑去内地打、哦、可能便宜吧、okay. 我就方便便宜啊，中了毒，然后蛮严重的。然后呢香港有电视台去内地啊，很容易啊，就一出火车站一出地铁站，然后就被人家可以带去那些美容院。最好玩是说他们要偷拍嘛，是说告诉你，哎，我这个你们内地叫什么 Botox, 叫做玻尿酸、玻尿酸、玻尿酸哈，反正种种的打进去的。他告诉很清楚告诉你，这是高仿的、啊、高仿的便宜啊，你要就要，不要就不要。然后问你，哎，里面是什么成分，他说我也不知道啊，反正就便宜嘛哈、啊。然后真的是5000块可能打一针，这个是500块，那你自己选择。那重点在于说，你看到整个产业哈，没有人，守住最后一个底线。不管你多便宜，有些东西你打进去是不能有高仿这个概念，对吧？你手表可以高仿，但包包可以高仿，你顶多便宜啊，便宜比较不好看嘛。你可是打进去的健康的东西不能高仿，但可是大家没有关系啊，我就这样做嘛哈，只要便宜就好。你知道这个塑胶跑道？我后来看了一些报道啊，也有这个问题。嗯，哎，我你说怎么咱们中国的很多人他就永远闹不清，就说便宜没好货，好货不便宜呢？哎、是就是哎，同样的一个东西，比如说每平米这个塑胶跑道达标的，对，应该是几级品？150，后来说降到了是120还是多少？对呀、啊，便宜一些。这个你比如说本来是400块钱一平米，有人就是说我这个厂家我给你100块钱一平米，于是他只能压缩成本呢。对，他这个东西就有毒了吗？而且就是原来一些相对它比较优质的、没有毒的，被你就给挤出了这个市场了。太对了，就是。我就在塑胶跑道这个问题上又一次发现了，就是劣币驱逐良币啊，对吗？为什么我们节目日益这个边缘化了，对吗？那些不认真做节目的东西们，他们把我们就赶到哪里去？好，你的节目是免费收看的，没有价格竞争的问题。哎，哪有，我们节目这么多年来都是良币，把人家驱逐了，我们最强的。不是，这是真的。我现在就是为什么我现在又要反回头来讲这个蔡元培先生讲，就说你一个民族啊，其实你要提升你的品位，你不讲究，你就会让劣币驱逐良币。比如说我宁愿不买，我不会买那个特烂的东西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这个人神经质，我非常挑剔。你啊，你哪怕是个马桶盖，我跟你说，你一毫微米的误差，我咱就讲究人。但是我又发现他很多人他不在乎这个，不在乎，你知道吗？同样两个工匠，我认认真真的花了那么多时间做一个东西，和他很随便的仿一个，您这买家都能接受的话，这认真干活的人就被驱逐了，一定会有了。因为有句话说什么杀头的生意有人做，赔本的生意没人做哈。所以说意思就是说，哎，便宜的东西再怎么烂还是会有人要。我的重点在于说有个底线，你知道有些东西你不能用便宜这个角度去判断的，就等于是说那些跑道啊，不管从什么什么业就500降到100，你作为学校的部门，你知道那个东西，坦白讲你都知道嘛，不仅是因为它看起来比较丑，你难道我自己闻不到了吗？可是它没有这条底线。问题是在这里，它讲究呢是对自己讲究，你自己用啥你都讲究。有的人可能觉得我小孩不在那儿，但问题是当你看到这个地图啊，这么多学校的时候，
你的孩子或者你认识的某个孩子能幸免吗？哎，而且我现在觉得有个词儿是不是应该叫官僚主义啊？就是过去卡夫卡呀，包括前苏联都在谈这个问题啊。我不知道，也许一个政府办事儿，它需要一定的程序。可是要照我感觉说，当年这个行义权力有一句口诀啊，叫做御敌好似火烧身呐、就是我认为有些个问题啊，那是你政府应该排在一切之前的，对吗？孩子都要给毒死了，你还开什么会啊？你这一切会都得停下来。我估计要是，我不知道了，你要比如说一个把孩子放在头等地位的一个城市，这个市长如果是真怀疑有这么多的学校幼儿园毒跑道，哎，会毒孩子啊，得了白血病，这孩子永生永世啊，这那你还这就像萨特说的，孩子都快饿死了，文学有什么用？叫胡适说嘛，胡适说当时是父权社会啊，所以胡适这样说，他说看一个文明怎么样，就看他怎么对待女人跟孩子嘛，因为当时女人比较弱，现在把这排除哈、一个文明的程度怎么样，要看他怎么样对待小孩嘛。对呀、啊、可是你知道我们上一次不是有讲过这个常州的毒，就是那个那个外院下面有毒土地，对对对对，后来没过多久嘛，也是在江苏一个叫海什么县又出现，也是一个毒土地，一波一波太多了，大家就变得麻木了，就是其实应该说是鲁迅说的国人的麻木，就是因为这个时候，对，就是我现在就有时候觉得，就是你就忙着推卸责任，你知道吗？这塑胶跑道是谁定的？到底检查结果怎么怎么样？我觉得如果是有嫌疑，那你第一件事情就是，那你这个孩子根本你就要停课了，不能在这儿有怀疑，都不能让这孩子生活在这种怀疑的这个疑云里。然后你该怎么处理，再怎么处理呗。但你这个就会引起就不稳定嘛。但是什么是更大的稳定，更长久的稳定？是你得解决了问题才是更长久的稳定。甚至是不是说全国用这种塑胶跑道的，如果像刚才咱们罗列的这么多怀疑有问题的，你必须马上让他们铲了，还是孩子们都别先别在这儿上课啊？你不着急嘛，是吗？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所以我现在特别能理解一些家长，哎，对孩子的自私，那不叫自私啊，为什么送到国外去啊？有你没条件，你只能在这儿啊，对吧？你有条件的，那当然到更好的地方去了。对啊，哎，我突然想，君君喝完了那个，君君再给他咳两口，再咳两口，不是要喝你的痰啊，不要误会啊，被你气的都要科学什么气的荣誉，没有，这就是好多年前我们讲到移民问题嘛，我讲了一句话，当然也被很非常多的人骂哈，他说为什么给小孩移民呢？给他做一个好人的机会嘛，我说给他一个安全生活的机会，对吧？其他的我留在这里，我做坏人也好，无赖的做坏蛋，或者说生活不安全，没关系，我来扛，啊，你往外跑，给你一个不用说谎，不用受委屈，不用受羞辱，不用受安全威胁的机会啊，小孩你出去。我碰到好多我这个年龄的，朋友。都是这种心态哈，赶快移民，赶快把小孩移民。当然这是不好的，我们应该贡献一下社会。说回来，对，就是呼吸的这个毒跑道是吧？大家一起呼吸，就把那个毒分稀薄了嘛，稀薄的没有那么毒嘛。特别是我们有时候，比如说你是在香港或者在其他地方的，你给孩子要就是去教育他，你教育他要学好中文，要怎么怎么样，是我们都在这样做。但是呢，你很担心将来说他要看到一些新闻，这样的新闻，你叫他。就怎么样来正确的认识这个国家，是吧？你怎么样告诉他这个是你值得爱的一个国家？我觉得，这个我们的爱国主义教育里面，如果不包含人身安全、这个小孩子的这个安全等等，你怎么叫人家去爱得起来？而且真的，我觉得我现在就有点觉得啊，咱们这个社会啊，时代的发展是不是都变得越来越自私了？包括一代一代的人，你看过去古代人老是想着为子孙。谋着留点什么，打算点什么，但是我现在有时候假想，我们的下一代乃至下几代，他们当中的这个有识之士啊，如果将来写历史的时候啊，写到咱们今时今刻的这代人呢、啊，会不会觉得咱们太孙子了？就是说，
太自私了吧，你们把环境都污染了，把能挖的坟全挖了，把能开发的全开发了，给我们弄留下个什么东西啊？看谁来写了，这历史很好玩。因为我来写的话，我觉得也蛮多正面的可以写的。比如说，因为我经常跟一些香港的朋友说嘛，他们当然都看到都是很不好的啊，乱七八糟的事情。我说是啊，我完全同意。可是我们看到，我有时候在内地看到每个领域，不管是环保的、教育的各方面的领域，都有一些人在那么困难的环境里面。第一个，守住底线。啊，我知道这些不能做的。第二个，付出代价跟风险，很冒险，去替自己争取，替别人争取。我就跟我香港的朋友说，坦白讲，我就不敢。我说我们在香港当然可以唱高调嘛，那环境比较相对啊，容许你去这样做，风险比较低。我说在那个这一个风险环境高的环境上面要这样做不简单啊，要需要很大的勇气跟智慧。我说我们就看到好多内地一群一群的朋友在不同的领域这样做，大声疾呼，或者说是为民请命，或者说很低调的做的很踏实的事。对，他不是去抢着去卖独跑道发财。我觉得那写那些人呢，我觉得就写出光明面。对，哎。